琴日有一间新嘅购物中心喺温哥华国际机场附近开幕，由于系第一日开幕，唔少人慕名而来，结果造成交通挤塞，好多旅客都赶唔切嚟到机场，导致多班航机延误，情况一片混乱。呢一间购物中心嘅发言人表示，佢哋预计唔到第一日会有咁多嘅人流，更为造成交通挤塞而致歉。佢又表示，经过今次事件，会加强同机场方面嘅联系，以防止同类型嘅事件再发生。另外，消息指呢一间购物中心会在2017年完成新一期的扩充，相信到时会吸引到更加多的人流。